树头皮炒韭菜，低头饮咱走后脚。好来，甲大家介绍愚公移山世界名曲。这是杨贵啊，本来写一个诗叫做《三个臭皮匠》哦，发表伫报纸的款。啊，李双泽看到，怎啊摕来做歌？啊，摕去互杨贵看，杨贵看也讲，你这个不行啦，一个顶下吼，啊，所以用愚公移山来发表吼。啊，愚公移山伫70年代就真做民歌的运动真重要一块歌啦吼。哇，这1993啊，中是段黄金雅所唱的。李双泽写了，啊，就走去淡水海边救人，啊，就翘去啊吼。啊了后，伊的纪念音乐会时吼，杨祖君啦吼，啊胡德夫才甲整理出来吼。啊了陆陆续续有无共款的版本。啊，当然这个歌足红啦吼，啊所以嘛真侪这个小学生啊、中学生吼要做音乐会，500啊你好，感谢500来甲斗大对啦吼。30年前的时阵500吼，迄阵还佫无足红吼，所以足好叫吼。30年后就无啊啦吼，嘛歹势叫啦吼，感恩吼。啊，所以这当讲是这个杨贵生前吼，亲耳康啊，佮家己所写的歌，会真重要一个代表作品啦吼。啊，所以阮甲2023的版本，含这个1993的版本，30年来无共款的两个版本吼，大家互相做比较一下吼。深似海，水清可见底。阿杜山不是卧龙岗，荒抛在古洞。我们要好好学挖地，要深深地挖下去，好让根须能扎实。从现在就要学挖地。唱做来啊！好好的学挖地，要深深地挖下去。土地是我们的，从现在就要学挖地。较大声的，我们要好好学挖地，要深深地挖下去。土地是我们的，从现在就要学挖地。最后一遍，我们要好好学挖地，要深深地挖下去。土地是我们的，从现
志1993哦，这个歌唱了就无啊啦吼 ，Happy Ending 嘛对唔对？叫想袂到呢吼，这另你再个讲吼，愚公移山佫有新版的就对了吼。即马到这个所在是2000几年啊啦，迄阵陈春节伫这个中原大学有教册啦吼，伊就招阮去中原大学办一个文学的音乐会，所以这嘛真难得的画面啦。迄阵可能是春节学生落来吼，互阮使用吼，真感恩吼。春节要来啊，好来，伫这吼，陈春节老师感恩吼。所以咱无共款时代。无共款地点，唱愚公移山来纪念吼，咱的先辈文学先辈吼，这个真拍拼、认真严的这个精神的台湾先辈吼。所以这个愚公移山有伫2023 9月16杨葵纪念音乐会30周年，啊嘛咧1993 9月16头一摆杨葵纪念音乐会，啊嘛伫2000年代，伫世界无共款的所在，
啊，这是2023陈春节先主唱啊，大家将哦小福德啊朱玉信将一段安尼斗咧吼。大渡深似海，水清可见底。大渡山不是卧龙岗，黄袍在故宫。我们要好好学挖地，要深深地挖下去，好让根群能扎实。从现在就要学挖地。哎，你是臭皮匠，我是臭皮匠哦，我们都是臭皮匠，要团结干下去。土地是我们的，是祖先开垦的，土地是我们的，我们要团结干下去。愚公一代，愚公一代，愚公两代，愚公两代，愚公三代，要永远干下去。土地是我们的，是祖先开垦的，土地是我们的，我们要永远干下去。大渡深似海，水清可见底。大渡山不是卧龙岗，隆中早已绝。我们要好好学挖地，要深地挖下去。土地是我们的，从现在就要学挖地。各位来，我们要好好学挖地，要深深地挖下去。土地是我们的，从现在就要学挖地。看大声！